说我家儿自己的来呀，跟屁虫要跟着我，跟屁虫我要向贵州吧，柳州市也是我来过，只是我家门面不好呀，十年前才来干活。我以为你十年前就晓得这里了。那十年前的事你还说？春游春游春游。是我唱不来你还找我做师傅吗？那只是给你个台阶而已。你找人来嘛不算人，带你唱歌你就忘本，今天我赶你就出溜的走，让我带个帅哥去溜走城。你家跨北开火车，想溜走没带帅哥，你就在我家面前吹呀，那个帅哥把你哟，不信你看看，不信你就看着我，家去把他来哟，反正不给你搞合作，随便伸手买去骂人呀，我看你是个风流魔。你才风流呢，话讲，海水汤多美。
是好事呀，一看我就是有福相。咦，有福相你还跟我来唱三个，啷个骗呀？我信你个鬼，又想骗我。专门穷人就骗婆娘，看你穷的就顶梦想。说出门婆娘，你家看我是心就慌，我家门子看上你呀，其实你就少高香。想烧高就是现在没把你要，要是我将来不要你呀，除了你家八脚跳。太热了，张大哥，我们也去点点赞，大家去点点赞。你想要看你我家买我心要，现在抽筋买唱两句呀，唱完三个我走掉。你不要吓我，以为我没有你我就不吃饭了啊。唱到你家门回耍来呀，感觉我就走人。咦，嘴巴走走了，话筒舍不得放下。咦，我是想给你一个男人台阶下，你还想让我有台阶上？